心慌心悸案例。我叫王慧宪，来自北京市延庆区。2018年起，夜晚经常感觉到心慌心悸而睡不着，严重时大小便失禁。发作后，隔天会因四肢无力、头昏脑胀而卧床不起。医院诊断为窦性心律不齐。诊断报告，尽管吃了许多药，效果却不明显，感到非常沮丧。直到2020年12月，机缘巧合之下让我遇到原始点，决定用这种方法试试。调理过程，从2020年12月开始，在接下来的一个月里，我每天到公益点按推。原始点的义工态度亲切，手法娴熟，家人也帮我做姜粉泥按推。每天用75克的有机干姜片煮成浓姜汤，小口小口的慢慢喝，补充热能，配合温热饮食，调整好心态，以及做适量的运动。经过这样每天的努力，如今已经20多天没发病了，体力变好，人也开朗了。衷心感谢上天让我遇到原始点，感谢公益点的全体义工给我细致入微的按推和鼓励，感谢张医师发明原始点，造福全人类。